花蕊的碳五格及分层的五格，然后仁爱乡的赛达克图出去，所以现在所看到的目前是在我们全世界的木琴乐器里面，唯独台湾的乐器只有四根的木琴。你目前所看到的，它今天只有四根，这是跟我们台湾的少数民族太阳族的歌谣有关系，所以它的歌谣只有在木琴只有北音、哆拉咪。我们所看到的，因为这是在早期，在太雅族的猎人，我们有出逃的民族。那么在早期上山出逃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只要出逃到一个人头，我们就在身上会敲一个木头，然后用木头的敲击传达说我已经爬成六级。所以我们在深山到以后就把木头带回部落，然后在那边敲，边敲的时候，他的音就出现到雷咪哆啦的音。后来这个木琴因为一边敲一边碰到火堆子，突然爆炸，所以泰雅族最早制造火药的器材就是大家所看到的木琴。可是现在木琴已经是用木头，早期的木琴是用三元机，所以三元机在我们国家的保护里面列入保护，只有那些用的木琴已经不能用三元机。
Thank you.